谢亲爱的爸妈，给我挡风遮雨的家，为我做香喷喷饭菜，陪伴我长大。感谢亲爱的老师，教导我无穷尽知识，指引人生迷惘方向，陪伴我长大。感谢亲爱的朋友，分享生活苦辣酸甜，一起探索这浩瀚世界，陪伴我长大。感谢路边的小花小草，装点风景诗篇，感谢经过的大风大雨，增加我勇气，感谢流动的水，在教室内的上课内容，教室外也可以是学习的场所。我们把后阳台变成开心农场，大家种植小麦、荞麦、黑豆和黄豆，一起观察学习。我们也有自己制作的香喷喷的全麦吐司，煮全麦面条。我们开心农场还有其他区域，欢迎大家一起来留言。